看成长的代价，面对知道是光滑的面具。好的，没问题，抱在我身上，不让你失望。然后的确五害二干净再抬头，对吧？对，我感觉我颈椎更差了。演出的时候别头掉出来了，鞠躬的时候整个颈椎飞出去了。成长的雨滴始终在下一人的公寓，看成长的代价，不要超过这里，不要超过这里，稍微散开一点。好的，来出来一点，没问题。对对对，柳阳这边也是。哎，好好好。星星点灯照亮我的前程，让你点破我的孩子的心。撤走了？怎么第一遍灯管就撤走了？想什么呢？第一遍副歌的时候怎么会灯管撤走呢？是第二遍的时候撤的呀。四人同时离线了。对，叫都叫不回来。